最近流感多，天气也冷，很多人一着凉就开始咳嗽，嗓子不舒服。今天这条视频不讲复杂的理论，就教你几个日常可以自己做的方法。一般找到我们的太冲穴，就大脚趾缝跟二脚趾往上1寸的位置，找到硬的点，顺时针打圈，2到3分钟，然后再找到我们的尺泽穴，两边都做啊。然后找到我们的尺泽穴，走横纹，这个走横纹往外1/3，走横纹分3段，外1/3的位置这边是尺泽穴，然后手指压进去，顺时针打圈，找到硬的痛的点，揉2到3分钟，然后再找到我们的天突穴，大概就在锁骨窝这个位置，也是手指压进去，然后顺时针打圈2到3分钟。然后再找到我们的胸骨柄，把我们的胸骨柄这个位置，先从上往下这样去刮个2到3分钟，然后再从胸骨柄的内侧往外去刮2到3分钟，就这样两边刮关节这里就这样往下刮，然后往两边刮，就这样往两边刮2到3分钟。而且这个便秘的也可以刮一刮。然后我们再揪一下我们的肚脐，顺时针打圈揪8到10分钟，然后肚脐下2横指气海的位置就也是顺时针打圈揪8到10分钟，然后再往下2指它关元的位置也揪顺时针揪8到10分钟。这些弄完，我们的咳嗽就会得到很好的缓解。